小娘们挺强啊，这可是我的地盘。给我揍这娘们儿！怎么样，黄甫小姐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小姐，你放心，只要你陪我，我绝对不会亏待你的。找死！断体9段，这黄甫十月果然不简单。不愧是黄甫家的天之娇女，居然是练体9段，但是也栽了吧？自寻死！你算计我！黄甫小姐，你妈妈没有告诉过你，出门在外不要随便喝别人的东西的，现在栽了吧？黄甫小姐，我劝你别白费力气，我夏可是学情乱，你越运功，发作的越厉害。小姐，书生，你敢碰我，黄甫家必定会灭顶白狼回满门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，能睡到你这朵娇花死也值得。况且我不用死，你们黄甫家可有人说了，谁要是睡了你，就是你们黄甫家的女婿。来吧，让哥哥好好疼疼你。滚开！好啊！救我！我黄甫十月必定重谢。黄甫小姐，你与其求这个软脚虾，还不如留点力气陪哥哥好好快活快活。老大，我们还没玩过这种大小姐呢。别急，待会儿你们挨个伺候黄甫小姐，咱们都做黄甫家的女婿。来吧。你们一群大老爷们欺负一个女人，你是真给我们男人丢脸啊！